放下，修身养性的终极境界。修身养性是一个人追求内心平静与精神升华的重要途径。在这过程中，忍耐固然是必要的，但并非修身养性的最高境界。真正的最高境界是放下。放下的力量。放下意味着我们不再需要依赖忍耐来应对生活中的挑战与困难。当我们能够放下心头的那把刀，心中自然不再充满怨恨、愤怒与焦虑。这种放下不仅解除了我们内心的压力，也解放了我们的灵魂，使我们不再被情绪所困，进而获得真正的平静与自由。有些人可能会质疑，假如我们真的放下一切，那么生活是否会变得毫无意义？事实上，放下并不意味着放弃生活的热情与追求，而是以一种更豁达、更淡然的态度去看待生活。当我们不再执着于过去的成败得失，不再被现在的困惑所困扰，也不再被未来的野心驱使，我们反而能够更加自由地去追求真正重要的事物。放下的智慧。放下是一种内心的转变，需要我们具备极大的勇气与智慧。这不仅仅是对物质的放下，更是对自我偏见、执着、傲慢、恶习、自私等一切内心束缚的放下。这听起来或许困难重重，但每一个小小的放下都是一次心灵的释放，让我们的内心逐渐回归纯净与平静。放下的过程实际上也是一个不断认识自我、反思自我、超越自我的过程。陶渊明的诗句：结庐在人境，而无车马喧，问君何能尔？心远地自偏。正是这种境界的体现。当我们能够心无旁骛，心境自然会随之远离世俗的喧嚣，达到一种难能可贵的安心。放下的实践。在现代社会中，放下显得尤为重要。随着社会的快速发展，生活节奏日益加快，人们的心灵负担也愈加沉重。很多人深陷于日常生活与工作中的压力与困惑，无法自拔。这时候，放下那些无谓的执着，才能让我们从内心深处获得真正的平静与自在。然而，放下并非意味着逃避或放弃，而是一种积极的自我调试与修养。它要求我们在面对名利、地位、财富等外在事物时，能够保持内心的平衡与清醒，不被这些外物所左右。这样，我们才能在繁忙的生活中找到片刻的宁静，进而更加从容地面对生活的挑战。放下的心灵自由。人往往因为执着于外界的比较与竞争，而感到生活的沉重与压力。当我们看到别人拥有更好的物质条件、更高的社会地位或更多的财富时，心中难免会产生失落与焦虑。然而，这些负面的情绪正是我们无法放下的结果。烦恼与杂念就像野草一般，只有通过种植美德来占据内心，才能真正除去这些心灵的杂草。自省与自修是修身养性的根本途径。只有不断地提升自我，保持高贵丰盈的心态，那些杂草才能自然消失，心灵才能重获平静。放下的境界。达到修身养性的最高境界，绝非一朝一夕之功，而是需要长期的修炼与坚持。当我们能够持之以恒地实践放下，心境便会越来越平静，内心的烦恼也会逐渐消散。久而久之，这种心态便会成为我们日常生活的一部分，成为我们生命中的自然状态。
这个过程就像是从旧我向新我的转变，是一个不断升华的过程。每一次放下，都是一次自我超越；每一次放下，都是一次心灵的升华。这种改变，并非表面上的，而是从根本上改变我们的本质，让我们的人生达到一个新的高度。智慧的人生态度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面临各种诱惑与挑战。要做到放下，首先要学会谨慎思考，不要因为一时的痴迷而陷入贪婪之中。当我们能够放下那些不必要的欲望与牵挂，我们的内心将变得更加纯净与自由。淡然的心境，正是放下的最好体现。当我们能够像古诗所描绘的那样，拥有美人卷珠帘，身作平蛾眉的淡然心态，我们便能够从容地面对生活中的起伏。无论是得失成败，皆能以平常心对待。放下心头那把刀，不再忍耐，不再烦恼，心灵自由，无需再挣扎，放下一切，走向光明的步伐。放下，放下，心中无牵挂，放下，放下，自由如风沙，放下过去的偏见和执着，放下未来的野心和渴求，放下自己，找回内心的我。时间纷繁，真真假假，幸运的片，自由安心的家，放下欲望，不再比较，内心纯净，无需再烦恼。放下，放下，心中无牵挂，放下，放下，自由如风沙，放下过去的偏见和执着，放下未来的野心和渴求，放下自己，找回内心的我。何必挣扎，放下杂念，心灵陶冶，种下美德，杂草自灭，心静如水，修身养性无限。放下，放下，心中无牵挂，放下，放下，自由如风沙，放下过去的偏见和执着，放下未来的野心和渴求，放下自己，找回内心的我。人生苦旅旅，何必挣扎？放下杂念，心灵陶冶，种下美德，杂草自灭，心静如水，修身养性无限。放下，放下，心中无牵挂，放下，放下，自由如风沙，放下过去的偏见和执着，放下未来的野心和渴求，放下自己，找回内心的我。放下自己，让心自由，在这世界找到真正的我。